美国退伍老兵的女儿被墨西哥丧彪团伙绑架，可当老兵去墨西哥报警时，当地警察却将她赶回了美国。无奈的老兵只好将此事公布媒体，并承诺一定要将坏人绳之于法。然而这一幕正好被丧彪团伙的黑老大看到，他命令手下立刻去除掉老兵一家人。此时的老兵还不知道危险即将来临，只见他握紧手中的狙击枪，意图驱散农场中的野狼。然而就在他准备扣动扳机之际，远处传来了一阵强烈的汽车引擎声，顿时吸引了男人的注意。坐在车内的便是闻风丧胆的丧彪团伙，他们全副武装，风驰电掣地朝农场袭来。男人察觉到了不对，也顾不得打猎了，快速地朝家里跑去，一边跑一边鸣枪提示妻子。震耳欲聋的枪声顿时惊醒了正在熟睡的女儿，慌张地下楼告诉妈妈，可妈妈却说不用担心，是你的父亲在猎杀野狼。话音刚落，丧彪团伙就开车驶入农场里，对着老兵进行枪林弹雨的扫射。妻子这才察觉到不对，拨打电话准备报警，但为时已晚，丧彪团伙早就做了万全准备。他们在农场外安装了信号干扰器，360度完全覆盖，没有任何信号。老兵不慌不忙地举枪瞄准，一枪就解决掉一个。看着近在咫尺的车，他只能撤离到屋里。就在他进屋的一瞬间，整装待发的丧彪团伙也将他们的小家包围。老兵催促妻女上楼躲避，只见他快速地给枪上膛，看着窗外逐步逼近的丧彪团伙，直接开门就是一枪，瞬间丧彪就倒地不起。丧彪团伙来到门口，可他不知道的是老兵早已经架好预瞄点。其中一人信誓旦旦地拿起斧子劈开门，躲在门后的老兵直接一枪将他送走。紧接着老兵来到了厨房，看到桌子上摆放的餐具，随手就把他们扔到地上。这边的丧彪听到声音也来到了房子里，其中的一个人来到了母女的藏身之地，看到面前的地方很可疑，直接对着门开枪。当他小心翼翼地想打开门时，藏在里面的女人直接将他反杀，而另外两个人很快就来到老兵埋下的陷阱，脚一下就踩到碎片，老兵一枪就把丧彪打飞了出去，然后开门又补一枪让他领盒饭。听到枪声后，更多的丧彪蜂拥而入，在他们枪林弹雨的攻击下，老兵马不停蹄地跑到二楼，来到母女两人躲避的房间，从他们的藏身之地找出了一把自动步枪。这边的丧彪也小心谨慎地向楼上走来，然而刚露头就引火，气得同伙直接冲了上来。但即使这样，老兵也丝毫不慌，他把握住时机，朝着敌人就是一顿输出，把丧彪打得节节败退，一对多的局面也能完全掌控全局，直接几枪就把敌人解决掉了。随后老兵让妻女赶紧跳窗离开这里，自己在后面打掩护。这时附近吃饭的警察听到枪声来到农场，看到车里惨不忍睹的画面，赶快拿出电话请求支援，可没有任何作用，电话早就被屏蔽了，根本就联系不上队员。然而他的行踪却被领头大哥发现了，老大一声令下，收到命令的兄弟对着警车就是疯狂输出，警察迫在眉睫，只能把警车往后倒。可丧彪的火力太激烈，被逼无奈的他只好停了下来。丧彪上前查看情况，结果车内早已没有任何人。就在他疑惑不解时，躲在车边的警察直接一枪将他送走。从房子里撤出来的敌人正好遇上外面的警察，双方开始了激烈的枪战，以一敌百的警察硬生生地和对方玩了起来，但是寡不敌众，没几个回合警察就倒下了。房子里的丧彪正在和老兵打得难舍难分，看老兵丝毫没有受伤，丧彪直接拔出一个手雷扔了过去。老兵看到地上的手雷反应相当灵敏，幸运的从窗户逃了出来，直接跑到妻女的躲藏之地。他让自己的妻女去开车，老兵则给丧彪来了个背后袭击，直接让两人饮恨西北。这时妻子将车开到老兵面前，他反应迅速地坐在主驾驶，一脚油门，在丧彪的火力压制下冲出突围，但是这种行为却惹怒了领头大哥，他叫上自己的小弟就追了上去。看着后面紧追不舍的车，老兵瞅准时机，直接一个飘逸的甩尾，把车停在了马路中央，对着敌人就是一顿扫射。除了领头大哥，剩下的人全都领了盒饭。领头大哥本想拿枪反击，结果被老兵一枪打中胳膊，并让他说出女儿的下落，但他却闭口不谈这个，上来对老兵就是一顿羞辱。Fuck you. You're a dead man. I'm giving you one more chance. My daughter. Where is she? I don't fucking know! Wait! 丧彪只好说出他女儿的下落。得知女儿的下落后，老兵把车清理干净，然后让妻女开车先离开这里，并承诺一定要把女儿安全带回来，否则自己不会善罢甘休。这个临危不惧的老兵是一名前海军陆战队员，退役后一家四口生活在美墨边境的小镇上。可就在一个星期前，大女儿受邀前往墨西哥参加聚会，结果一去不复返，失联了好久都没有任何消息。You didn't. Get out.
焦急万分的老兵直接来到女儿失踪的城市，在事发的停车场找到了女儿的车，但搜索一番后却没有留下任何线索，只在后备箱里找到一副墨镜。老兵带着仅有的线索前去报案，让人疑惑不解的是，当他带着警方回到案发现场时，女儿的车竟然凭空消失了。警察像糊弄小孩一样和他说着冠冕堂皇的话。You do realize by coming in here and accompanied you're trespassing. Gate is open. Still trespassing. Look, senor. Perhaps we're mistaken. It's a very common car. 可女儿的车本来就有车牌，她怎么可能会看错 ？Unless these so-called friends are the ones responsible for their disappearances in the first place. 听到这句话，老兵才顿时醒悟。女儿的消失很可能和这两个警察有着绝大的关系，继续僵持下去也得不到有用的消息，他只能先行离开，然后和昔日的战友商讨别的解决方式。战友给了他两个选择，一是放弃所有的政治管道，直接杀过去抓住那个垃圾警察，用水刑折磨他直到他说真话，二是利用自己的关系帮助他和美国总领事会见面。老兵果断选择了后者，可当他带着另一位失踪女孩的父亲找到领事馆，希望他们帮忙找到失联的女儿时，总领事却说他们也爱莫能助，因为当地每年的失踪人口就成百上千，更何况大多数墨西哥的掌权者都和桑彪集团勾结在一起，如果阻碍桑彪集团就只有死路一条。虽然前方道路困难重重，但老兵并没有就此放弃，而是找到媒体在网上大肆的宣扬报道。 My daughter didn't just disappear. She and Billy didn't just up and run off without a word. Wherever you are, whoever you may be with, I'll find you. 他们想通过这种方式让全世界人都知道丧彪集团的恶行，而这边坐在电视机前的黑老大得知失踪女孩的父亲是一名前海军陆战队员后，顿时就坐不住了，他赶忙通知手下将两名警察绑了回来。¿Te acuerdas de esas chicas americanas que me trajiste? Sí. Eran nuestros regalos para usted, para los mercenarios. Lo que tú llamas un regalo, yo llamo una carga. Pues compadres, parece que el padre de una de estas chicas es un ex militar americano que acabo de ver en las noticias en vivo buscando a su hija. 黑老大命令手下将其中一人枪毙，让剩下一个务必把老兵的人头带回来，以除后患。El mensaje que mandamos es que si le podemos hacer esto a este ex militar americano, se lo podemos hacer a cualquier otra persona en el mundo. El miedo de ellos es el respeto de ellos. Esta es nuestra declaración.接着就有了影片开头的一幕，随后老兵开车来到和战友约好的地方。How we need to get all this in? Anybody trying to keep shit out of Mexico? Shit leaving. I'm bringing this back. 不知开了多久，他们终于找到了黑老大布加尔居住的地方。老兵拿着望远镜看清了他的真容，两人全副武装直接冲进去，干净利落地解决掉门口的两个哨兵，一前一后的姿势朝布加尔的方位进攻，只要他们经过的地方都是寸草不生，但是枪声还是惊动了里面的人，双方在狭小的过道展开激烈的火力，而惊慌失措的布加尔赶紧通知手下过来支援。Están atacando mi hacienda y necesito que encuentren a cualquiera de mis hombres y los junten a todos。与此同时，老兵和战友很快就将敌人清理干净，战友领先一步找到布加尔，无奈的布加尔只好求战友放了他。What do you want? Money? It's yours. And your price? There's not enough money in the world for you to sit the reckoning you have. 这时老兵也赶了过来，看着眼前的始作俑者，他再也淡定不起来了，上来就朝布加尔的脸上来了一枪头，布加尔被打得只剩下一口气。紧接着，他们带着半死不活的布加尔赶往女儿的关押之地。当老兵看到床上被捆绑的女儿时，心里那块沉重的石头才落下来。许久未见的父女紧紧地抱住彼此，这一刻女儿终于得救了。与此同时，被关押的另一名女孩也被救了出来。故事的结尾，老兵成功将女儿带回去和家人团聚，一家四口又回到了农场，开启了幸福美满的生活。身为父亲，他可以为了自己的女儿去拼命，对他来说，家人的平安健康就是自己要守护的一切。